生生活气象，赶快来关心天气了。今天观众朋友应该觉得温度非常的低，的确呢，受到东北季风增强的影响，未来这一整周都是比较冷的天气。我们先从地面天气图上面来看到了，其实呢，未来还是持续受到这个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在明天的感受上呢，也会跟今天差不多。预计到了周三呢，这个温度还会再更低一点哦。到了周四会稍微回暖，不过呢，到了这个周五之后呢，又有另外一波冷空气报道，到时候预计呢，还有机会来到寒流等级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明天的降雨状况了。其实呢，明天整体而言，在中部以北地区都还是会有降雨的，尤其呢，在东北部地区的雨势会比较明显一些，所以建议大家外出的时候还是要记得携带雨具喽。接下来带您关心各地详细的温度预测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看到，在基隆、台北跟新北市呢，都是多云有雨的天气，温度偏冷哦，是15到18度。桃园、新竹跟苗栗一样都会有降雨了，温度是15到19度。好，再来看到台中、彰化跟南投一整天天气状况也比较不稳定，温度是15到23度。而在云林、嘉义会有降雨，台南是多云到晴，温度是15到23度。好，再来看到高屏地区啊，明天是晴到多云的天气，但是整体还是比较凉一点，屏东高温来到27度。而在宜兰跟花莲会有降雨，台东多云，宜兰的温度比较低，是15到18度。继续看到外岛地区，马祖会是多云的天气，金门跟澎湖有降雨，马祖的温度是11到13度。